股市简报，全世界证券交易员、投资家的专业媒体。股市简报内容来自全球专业媒体，由六度简报团队制作。六度简报的网址是6dobrief.com。小投资者对中国经济复苏感到不满。路透社，小型中国投资者正在远离股票，因为他们将储蓄投入到被认为更安全的资产中。由于房地产的不确定性，人们希望今年将有数十亿元人民币投资于股市，但经济担忧促使投资者转向其他地方。此举对中国疫情后复苏步履蹒跚的打击，因为小投资者占中国市场营业额的 60%。此时安全更重要，我不想失去我的本金。据报道，中国城市施埃里克于 Eric Yu 说，他将大部分月收入投入了财富和存款产品。悲观情绪充斥，中国股市指标较2023年峰值下跌 20%。彭博社，恒生中国企业指数是衡量中国股市的关键指标，在经济复苏疲软和与美国关系紧张的情况下，该指数有望进入熊市。它在6月15日下跌了 0.7%， 标志住连续第5天下跌，并将其跌幅从1月27日的峰值降至约 20%。与美国的紧张关系以及新冠疫情后复苏乏力的上涨催化剂加剧了投资者的担忧，一些中国多头削减了投资组合配置。印度卢比下跌，人民币跌破 7.10 美元。路透社，印度卢比追踪大多数亚洲货币走低，损失受到投资组合流入的限制。尽管印美核协定将使8座核反应炉从美国进口到印度，但由于人民币贬值，该货币可能会继续挣扎。卢比的部分压力可能来自台湾经济的下滑，台湾严重依赖中国。新的气候法正在发挥作用，清洁能源投资正在飙升。纽约时报，拜登总统的降低通胀法案通过9个月后，促使私营部门投资清洁能源，包括电池厂、减少温室气体排放的技术、氢厂、风电场和碳捕获专案。税收优惠使投资具有吸引力，企业、农村合作社、非营利组织和其他人可以判断对清洁能源的投资是否会得到回报。自通过以来，至少宣布了31个新的电池制造专案，并宣布了96吉瓦的新清洁能源。该法律明确鼓励投资于工业厂所受污染的地方，经济上严重依赖传统化石燃料生产的社区，或关闭的煤矿或燃煤发电厂。为了实现美国的气候目标，国会需要采取额外措施，减少钢铁、水泥和化工等重工业的排放，同时鼓励在美国建设清洁能源基础设施，并继续促进高效、低碳的投资。该法律预计将在10年内减少赤字。暂定债务上限协议导致期货上涨。路透社，美国股指期货上涨，因为立法者暂时同意提高国家的债务限额以避免违约。乔·拜登总统和共和党众议院议长凯文·麦卡锡签署了一项协定，暂停债务上限并限制部分联邦支出。反映投资者乐观情绪的是，美国债务违约的保险成本进一步下降，而长期美国国债收益率下降。晶圆制造商英伟达 NVIDIA 周一表示，它正在建造以色列最强大的人工智慧超级计算机，以满足客户对人工智慧应用的需求飙升，随后在人工智慧相关公司中引领了早期的反弹。回购的问题，让我们仔细看看当公司购买自己的股票时，谁获利，谁不获利。多伦多星报，亿万富翁沃伦·巴菲特 Warren Buffett 声称股票回购对美国经济有利，对首席执行官不是特别有利。加拿大商人弗兰克·朱斯特拉 Frank Giustra 对此提出异议。Giustra 认为，股票回购还有助于高管激励股票和奖金，削减公司的长期投资并减少员工工资。此外，他认为超过一半的股票回购是由债务融资的，随着利率上升，这些债务的偿还成本要高得多。为了应对这一趋势，加拿大和美国政府已经颁布了税收，以遏制股票回购和监管的滥用，例如设置障碍，以防止企业部门的自我交易。越南湄公河资本最早计划在2024年设立东南亚气候基金。路透社，总部位于越南的私募股权公司湄公河资本 Mekong Capital 正计划建立一个气候基金，用于投资湄公河地区森林再生。该基金预计将价值2亿美元，将投资于辽国、柬埔寨、泰国以及越南从事有机和海藻养殖的企业。湄公河资本的基金是首个专注于东南亚的基金，是专注于气候和环境问题的私募股权和投资基金全球趋势的一部分。债务上限协定对美国经济意味着什么？金融时报，高盛 Goldman Sachs 预计
拟议的财政责任法案中包含的联邦可自由支配支出上限将在未来10年内将此类支出推荐减少 1.5 万亿美元，预计政府支出每年平均减少1600亿美元。然而，高盛强调，净实际支出减少可能会更低，因为限制仅适用于2年，并且有豁免，包括一些环境政策和某些学生贷款利息支付。债务上限预计将提高到2025年1月，任何高于2019年基线的债务上限都算作额外支出，将下一期推迟到那时左右。不要违背白领工作的手提箱原则。FT 评论版：白领工作遵循手提箱原则，该原则认为工作似乎总是在扩大以填补可用时间。据英国《金融时报》的莎拉·奥康纳 （Sarah O'Connor） 称，白领们正在将远端工作和使用人工智慧节省的大部分额外时间用于更多的工作。这篇文章将在线日历和远端会议软体的实施增加与电子表格的引入进行了比较。人们普遍认为电子表格可以节省时间，但最终创造了一个进行更复杂的工作的环境。报告总结说，虽然有些工作可能会过时，但对其他职位的需求可能会上升，而预期也可能扩大。私人投资是提高东盟卫生韧性的关键。日经亚洲评论版：东盟工商咨询委员会和印尼工商会主席 Asjad Resji 表示，东南亚国家应共同努力，通过生命科学研究和开发改善医疗改革并提高卫生韧性。美国银行表示，投资者今年已向现金基金投入了7560亿美元。路透社：根据美国银行的一份报告，投资者今年已向现金基金投资了7560亿美元，对银行稳定性的担忧推动了投资。在周三前的一周内，约有231亿美元流入该基金，利率上升有助于推高政府发行的短期债务收益率。科技股也继续受到关注，有5亿美元流入科技股基金。然而，整体股票基金经历了连续第3周的流出，达到39亿美元。谢谢大家收看股市简报，这是由6度简报团队为您制作的内容。6度简报的网址是6dobrief.com，专门面对全球精英、专业人士。